冲劲太大了，就直接给冲走了。当时我们几个剩下的几个人，我跟其中有一个孩儿，我们俩因为没劲儿了，当时都差点想放弃了，但是就一直胳膊拐着那旁边那根管，要不然你胳膊上会拐出来这么多伤，就是因为拐着那个管拐出来的。这全都是伤，这个也是，包括这儿，这都是因为如果你不拐着那根棍的话，很容易就被冲走了。救的五百多名乘客中，十二人轻强，救无效死亡，五人受伤。因当晚郑州市区内涝严重，道路受阻，受伤人员被送到当地医院治疗，其余乘客被集中送到郑州的安置点休息。目前，沙口路站隧道的清理修复工作正在紧张进行。现在直接进去了。我。啊，那个，那个，那个车。 村里面一条非常普通的村内道路，但是现在呢，持续的强降雨引发了可以看到啊，有一排平房。那么这个平房呢，就是村里面的一个集。那么现在就在我们所站的这个岸边呀，聚集了现场。现在大家正在想方设法能够接近和对岸的被困人员，往上寻找一个合适的地方去抵达对岸，解救被困的村民。我们刚刚在现场看到啊，这被困的近30名村民，他们守了现场，因为救援还有一定的难度，所以呢。 救援还需要不断的时间，大家也更加导致了防汛淹群众被困。那么就在今天凌晨，郑州消防呢针对这次开展营救。那。
那么截止到今天中午，我们从河南省消防救援总队拿到的一个数据，一共是成功转移了群众328人，当地各级公安部门正在密切的关注汛情的发生，确保人民群众的生命安全。原因接近特大暴雨量级，受强降雨影响，郑州市区多处出现交警部门全员上岗疏导车辆。记者在郑州市一路口看到道路全部被淹没，不少车辆抛锚在水中，民警与市民合力将车辆推至安全区，并将群众受困车辆撤进。道路积水严重，多辆汽车被困，其中一辆幼儿园校车也被困积水中，车上有多名儿童，消防人员当即下水救援。为了保证安全，救援人员几人一组拉成人墙，最终将校车推至安全路段。两倍还有。昨天郑州的最大小时降雨量是201.9毫米，已经超过了1975年8月5号河南郑州一小时降雨量198.5毫米的记录，超过我国陆地小时降雨量的极值。超大的雨量给当地造成巨大的破坏，当地政府正在积极组织力量救援，消防、军队等都已经出动，大家也在积极救救。郑州不可能让马上停止。再加上郑州本身地铁和公交已经大面积的停运，确实对人们的出行包括上班造成了很大的影响。那么在今天凌晨3点呢，河南省防汛指挥部已经将防汛应急响应由2级提升为了1级。目前呢，我们所了解到的信息呢，今天郑州市仍然会是全天的暴雨天气。截止到目前，那么在过去的24个小时，整个郑州市的总降雨量可以达到655.9毫米。那么这个655.9毫米是个什么概念呢？给大家解释。